大家好，我是技师甲吴文瑞。我目前在巨翔企业实习。一开始的时候，我们会到训练中心进行基本的模具生产训练。经过1个月训练之后，我们会开始下单位。一开始在5课的时候，有2个师傅一起教导我，然后他们分别让我使用各项机台，然后进行打拼、领料，还有包装，还有打完材料之后，必须要有嗯尺寸量测，大概这样。然后之后，我跟其他有些部分同学被调到机械部进行主力的支援。一开始呢，我们会先进行分料，分完料之后会开始确定料品到底有没有来，到公司来，进都确认完之后，我们会开始照着主力图，然后开始组装零件。组装完之后，看机台上会不会有什么干涉的问题，然后再跟厂商回报进行比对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份工作，就是到地下室里面去帮忙中空旋转盘的组装。工作内容虽然不复杂，但是每一项都要细线检查，不然会有那种 NG 品的发生。平中空旋转盘必须有4个平行度和同心圆的检查，每一个都不能超过2条，超过2条的话会有 NG 的情况发生。然后那边的学长也对我们非常好，课长们也对我们非常好，大概是这样。